这好像也算坡哎，这还是坡啊，不玩就上坡，两个加油，两个加油，哎，你们自己超车吧，我不行了，好，来，我陪你，加油，我们陪你，加油，浩林哥，来了，我们来了。慢慢来，慢慢来，又推的，又推的，又推的。好，来这段，这段过不了，上不去了。收一下，收一下。到前面电线杆，我们在前面等你们啊、哦。有，来了，有车，有车。不撑了，有车，还有一个。到那根电线杆，因为以前有不落地的经验嘛，就一些比较短的路程，我们还是希望一口气把它骑到山顶的。好，安尼我就无客气啊。好，慢走，慢走啊。上坡量来喽。连续的弯，有一个又太陡了，我就要起来抽车了。那可能地有点滑吧，就这轮胎就打滑，脚就下落地了，脚一落地就完了。我们这一路本来是预备，第一个不上救护车，第二个就是不落地。那结果落地，我看到别人都下来，我就想，哎呦，一口真气就散掉，这个小小的遗憾哦。也许就是这个你最难忘的，到那个黄标，好不好？到那个黄标好，我们在前面等停。那我们推一公里，骑一公里，好不好？上坡先推了，推到平地再骑啊。嗯，太累了。又骑到灯塔那一段，体力体力，我起来抽车都定杆了，没办法。加油加油，可以，顶过去。好了，上吧上吧上吧。一鼓作气，好，走走走走走走，好好好，推一点是一点，哦，脚软嘞，不要浪费这一小段，休息可以抽掉一小段嘛，真的，对不对？推一下也爽。这段叫什么？我要永远记起来，这叫夺命连环坡，喉头。